界面的继承啊，刚刚是实作，现在是继，界面的部分也可以继承。那继承的部分的话，怎么样去继承界面？另外界面哈、哦、还可以多重继承啊，所以这边的话又稍微这个哈、稍微说一下有关界面这个继承的一些基本的要点啊。首先的话呢，这个地方 Java 可以使用这个哈、界面继承的方来扩充界面，特别重要。是扩充界面，也就是在界面里面还是在扩充界面，用 intent 增加界面的抽象方法。其实没有做任何事情的方法，就一般都是所谓的抽象方法。那其宣告语法如下，就是这个的界面名称 essence 继承的界面名称，然后呢额外的常数跟方法。那宣告界面继承其他界面的所有的常数跟方法，也就是说我继承的这个界面，那这个界面里面的常数方法，那我也相对的我也继承了，所以其他的类别继承了它之后的话，那也要去实作那些方法啊，这部分观念都一样。那语法大概是这样的哈 ，interface I sharp essence I every， 所以这个地方 I sharp 哈，这个地方它继承了它，所以 I 这个 every 里面的这一个方法，它也要去啊去这个哈，就是也扩充了。这个 IAL 的方法啊，那将来如果那某个类别继承它的话，也要去实作。OK， 那这里的话，我们来举一个实际例子，比如说像这个地方，刚刚的话也是跟刚刚那个类似，这个范例有点类似，一样是 interface IAL， 那里面一样是有两个，一个是常数，一个是方法。那我再来就是说呢哈，另外一个 interface 它 extend 什么呢？这地方记得是 extend 哦，哈是 extend。IAL 就是把这地方再继承进来的话，那里面它只有一个什么呢 ？Permitter 就是继承这个方法哦，主要是要计算周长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 extend 它的话，那相对的话，我把已经把 Py 跟 Array 呢怎么样呢，都继承过来了。啊，所以呢，第一步的话就是我这个1到11行的程式。啊，是做继承的练习啊，界面继承练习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在利用 class cycle， 这个 cycle implement 什么？这个我刚刚建立的这个哈 ，I sharp。那 I sharp 里面的话，其实前面的程式码都一样哈。那因为我继承了它，所以呢，我一定要实作哪一个？因为 I sharp 的继承的 I array， 所以一定要继承上面 I array 跟什么 I perimeter 哈，就是这个地方我要把这两个方法哈，把它做一个实作，所以这里的话我必须实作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到，如果你没有实作这一个方法跟这个方法的话，那就会产生错误。OK， 基本上的话主要是如果你实作，你要继承，你实作了这个 I sharp， 因为它继承 I O， 所以也要去实作这个 I O 里哈，这个地方我想要特别注意。